袁弘和张歆艺5月30日将在德国古堡举办婚礼，现场伴娘谭维维、娄艺潇、孙潇潇等均身穿长裙优雅亮相，伴郎胡歌、彭于晏、刘昊然、马天宇也身着帅气西装现身。据悉，这场婚礼仅邀请了30多名亲友，出席十分的低调，一对新人只想简单浪漫。大婚前一天正逢张歆艺生日，今年她的生日过得尤为特别。大婚将至，准老公袁弘特意在德国郊外一处汽车博物馆为其准备了生日派对，而博物馆又特意借给这对新人一辆精致复古的银灰色老爷车当座驾，和当地气氛完美融合在一起。坐在车内的两人深情接吻，好不浪漫甜蜜。